嘎子笨拙地展示着自己，向怀中的小雪证明他有保护他的力量。两人约定要一起离开这个荒蛮的小镇。晚上刚睡着的小雪被电话声吵醒，原来是嘎子到了窗外。他指示小雪到房顶上去，在房顶上他承诺明天就带小雪走，可惜两人还不知道他们已经没有明天了。说完，嘎子将一个神秘的包裹放进了小雪家的水罐里。这时候小雪的哥哥阿浩下班回来了，一眼就看见房顶上有人，他扔下自行车朝房顶跑去。小雪赶紧让嘎子从屋顶跳下去逃跑。等阿浩爬到房顶时，只剩小雪自己站在原地。他过去大声质问刚逃跑的是谁，但小雪却咬死不说，被吵醒的父亲上来骂了他们一顿才罢休。第二天一早，小雪的嫂子起床洗澡停水了，她喊阿浩上房顶看看是不是水罐空了。阿浩上去后打开水罐的龙头，发现还有水，就去检查是不是有东西堵住了下水口。因此阿浩发现了嘎子藏到水罐里的东西。拆开包装后，阿浩看出这些都是毒品，他马上向洗澡的妻子撒谎说要出门买菜，妻子让阿浩少买一点，他一会儿要去闺蜜家聊天聚餐。阿浩答应了一声，提着毒品就出了门。他来到野外的一个大坑旁边，这是一个天然形成的深坑，里面有一些积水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掉进去一头牛。阿浩就把毒品全都倒进了水里，回到家他就把小雪锁进了房间，生气地骂他永远都别想再出来。父亲下班后，他儿子独自坐在沙发上，女儿在房间哭喊。他大致了解到女儿交了不好的朋友，所以也就默许了儿子的做法。他吩咐儿子去修理刚才骑坏的自行车，自己在客厅休息喝点啤酒。这时候家里的门忽然响了起来，有人在外面疯狂地踹门。父亲慌忙站起来，从柜子后面抽出了枪。冷静啊，levanta las manos, no te muevas, levanta las manos, no te muevas, pinche perro, no te muevas, pendejo. ¿Dónde están los paquetes? No te hagas pendejo. ¿Dónde están los paquetes?兄妹被抓上了车，父亲的尸体也塞进了后备箱，嘎子也在车上，浑身是伤，看来被折磨了很久。阿浩指路把他们带到了扔毒品的天坑，两个警察围着坑转了两圈，然后给车上的人做了一个手势，国际通用手势，大家都能看懂吧。这些都是毒贩买通的黑警，销毁毒品给嘎子他们带来了杀身之祸。车子开到了毒贩的一个窝点，阿浩和嘎子被押下了车，小雪则要被带到另一个地方，等待他的是更加黑暗的遭遇。晚上阿浩的妻子从闺蜜家回来了，看到家里一片狼藉，地上还有血污，他吓得双腿发软，以为全家都遭遇了不测。毒贩可以说是毫无人性，他们把嘎子吊起来打，打晕后扒了衣服，还点燃了下半身。嘎子被烫醒后惨叫了一会儿，在剧痛中又昏死过去。折磨完嘎子就轮到了阿浩，他们一样用木棍把阿浩打了好一会儿。一个小毒贩上去解开阿浩的腰带，再次准备点火取乐，但老大制止了他，嘎子是罪魁祸首，对阿浩没必要下死手。第二天一早，他们把阿浩和嘎子抬到一个天桥上，嘎子脖子上套上绳索后被扔了下去，昏死中的嘎子没有任何反应就上了西天。阿浩在天桥上缓了好久，确定毒贩都走远后，他徒步回到了家，门口有村民围观，还停着警车。妻子看到阿浩回来后扑过去抱住了他，强打精神回到家的阿浩终于松懈下来，双腿几乎撑不住身子，整个瘫了下去。警方照例问了阿浩一些问题，做了笔录，但这种地方的警局就是个笑话，这对阿浩根本没有实质性的帮助。妹妹的下落一直没有线索，阿浩自己贴了很多的寻人启事，但依然是没有任何消息，担心妹妹的他因此时常落泪。两个月后的一天，小雪终于回家了，外表看着没什么伤，只是神情有点呆滞。阿浩抱着妹妹心疼到不能自已，他马上带小雪去医院做了检查，检查完医生告诉他小雪受了很大的精神创伤，暂时造成了失语，另外他还失去了生育能力，医生也不知道小雪什么时候能恢复说话。他建议阿浩以后多陪伴小雪，让他有足够的安全感，有助于恢复。几天后，小雪画了张简单的地图，那是他这两个月被囚禁的地方。阿浩拿着地图找到了标识的地点，那是荒野上不起眼的一座房子，他在外面观察了很久，发现进出房子的只有一个人。阿浩拿着一根撬棍走了上去，准备为妹妹报仇，确定房子里只有一个人后，他一脚就踹开了门。里面的反应很快，
马上就开始跳窗户逃跑。阿浩扔掉铁棍去追，那人没跑多远就被他追上一把推倒在地。接着阿浩狠狠地踢了那人一脚，然后骑在他的身上掐住了脖子，直到那人完全停止了心跳。此时小雪正在抱着侄子午睡，微风吹过窗棂，希望他可以抚平小雪受伤的心灵。剧终。